公安局今天下午大概3点的时候接获报案，说本辖在大温路上的一间银楼遭不详的歹徒那个抢走2条的金项链价值大概20多万元。那本分局获报之后就立即派员到达现场，来调阅监视器，并通知鉴识人员做采证来积极查缉。听说他有变装，是不是真的创？那经我们调阅监视器歹徒在犯案前跟犯案后之后确实是衣着特征已经不一样了，还有明显的变装过。犯案的交通工具是？经我们了解他是骑机车独自一人来犯案，车牌是偷这个车牌来悬挂在他自己的机车上面。他有没有说为什么要抢钱？什么原因？抢金项链？可能有一些自己身上有一些债务了，所以可能是这样子才铤而走险。嫌犯是一度有那个否认？嫌犯一度否认那后来我们跟他小以大义，他后来有坦诚这是他因为经济状况不好，所以才这个铤而走险的行抢。你为什么要抢钱？你哪要去楼抢啊？什么原因啊？有什么原因来想要去楼抢？你看咧，我还要录影。那个车牌要打